我给它搓一下，我这太硬了，冰都冻在一起了。本来炸的是3个颜色的颗粒酥脆，结果戳不动了。等我一下啊，我给它松动松动。松动一些，可以边吃边挖了。
你看，
的妈呀！看着啊，给它抠出来。耶。这是个冰碗，看到吗？全落上霜了。哎呀，